你敢相信？这2天我刷到了一个养怪物的老板，据说花了几百个 W， 在自家的水库里养的都是比人还大的百斤巨物，竟然还放出挑战，说只要能钓到3条以上，他家的渔具随便挑。对于没钓过大鱼的我们来说，这哪里忍得了？我立马带一拳飞去湖北找他。应该是老板。马切哥，听说咱们这儿送杆子是吗？没鱼钓有啊，送杆子，送杆子。没，就是还是要挑战3条鱼，必须是超过10斤以上的，人不下水，鱼竿不断。说你钓不到3条上来的话，你留下来喂3天鱼。开玩笑，钓个鱼还要冒着丢媳妇的风险，说啥也不能干啊。那不喂鱼也行，那就把杆子留给我了。你选哪个？那杆子2万多块钱呢，2万多块钱。啊，行吧。但是这里没有路亚鱼种哦，它只有草鱼、鲤鱼、青鱼，也能钓。你假如手法到位的话，它也是吃虫子那些的嘛。我们可以用软虫吗？用软虫。对啊，我们试试呗。来搞吧啊！就是一穿上，把免责协议把它签一个，因为这里的鱼太大了，我怕把你拉下去。还用穿救生衣啊？下去的人又不止你一个，看来得上重型装备了。老公，一会儿我中鱼了，你记得给我拍照。哎，你买了最新款的苹果14 Pro Max 啊？像素是不是贼好啊？像素倒是没得说，不过这不是买的，这是左下角链接里领的。哇塞，还全新的呢！那肯定啊，这是厂商在左下角特意准备的双12图例，全新闪送到家的苹果14 Pro Max， 颜色任意选。哦，我看到咋还有人说左下角能领8000呢？8件是双重福利，可以戳左下角链接，花5秒下载，上线注册就送888，完成任务手机和8000就能轻松到手。好，我待会儿试试，咱们赶快开始钓吧。因为太阳比较大，鱼都在底下，所以得等饵沉到底，然后小跳模仿小虫子、小螺丝啥的。一定要小跳啊，大跳的话就有毛鱼的嫌疑了。假如挑逗的合理了，就算不是路亚鱼种，它有机会开口，它肯定是靠手法。哦，打到了一下。我的妈呀，这啥鱼啊？还没往饵大呢。咋来巨物塘还钓微生物呢？冒烟了，这啥鱼啊？哇，这个大了！哇！啊，不是，我来跟你，我都不敢动它。哇！疯狂出现，把着你吧，把着你点。我帮你把着点。哇！哇，等会儿。我就知道了，你要不能把线噻，你把这线把不得的噻。我没把线，我把这帮它扶一下。怎么就显示出你有双手了？不。这中间最大的一尾鱼，不要火上浇油了。那条是最大的，对吧？对，你那就估计应该是80斤以上。气死我了！这一伏干脚把羽泉的鱼跃吸了过来，哇，中了！哇，中！哇，刚就一口，冒烟了！哇，冒烟了，动一下，哦，切了！搞点好东西过来，这里鱼太大了噻！哎呦，我天哪！切过一次就有经验了。哇，中！我就慢慢溜，不然又脱了，好不容易中了。我它往哪儿钻呢？不行，不能让它往底下钻，得出来，哥，出来！它又往绳子底下钻了。这鱼很鸡贼啊！指定嘚瑟呀！哇塞！是那条吗？我啊，不行，你给我递瓶水，给我浇轮子里底下冒烟了，快点！哦，前导线看到了，王一博，前导看到了，你看看里面什么鱼？哇，正口啊！哇，王一博，快！哇，正口，能捞进来吗？哇塞！哇！哎呀，杆子有望了！老板说这应该是这里最小的青鱼了，但已经是我们的记录鱼了。塞！完！哇！下去啊 ，OK， 这条的话31-2斤了，小奶轻了啊！哎，你的杆子准备好。时间紧迫，接着开杆。哇！它一口咬去贼重，我动都没动。这条比刚才的至少大1倍。这条有可能是鲟鱼，它不动，稳如老狗。哇塞，王一博，你看这个声音，哇，不得了！可以啊，路亚蛮强啊，路亚。我原来真看不起路亚这一块，我就路亚可以。哎呀，没给路亚丢脸啊，王一博，我们看到前导了。看看什么鱼，王一博，快，这个很重。哇，好大！哇，鲟鱼哇！我的妈，这不比我还长？真的哇，进去了，但又下去了。在水下看起来都这么大，上岸还得了。哇塞，你还把着。哇塞，解救他一下。虽然也有50斤了，但老板说这也是塘子里最小的一只了。哎，还有一条，最后10分钟，等我，
来个绝杀，这一杆应该没有什么毛病，我打的位置非常准，只要慢慢的，然后稳稳的在拖底，就会有鱼咬。 1000、2000，哎呀，发财了，兄弟们来发财了！走，感谢了啊！兄弟们，2个月零花钱没了。啊！来吧，这么远，看来你们两个呢也还是蛮实在，真走了啊，这么远来啊，薛哥的话也不要你们这个东西在那里。 好吧，带回去吧。下次啊，记得先把那些东西带粗一点点，那些东西再过来噻，否则不切那么多，肯定是挑战成功的。我就说麻雀哥人还可以嘛，刚跟你讲，当然了，麻雀还是挺和善的。那我们那么远来，你再给我们个手竿。什么？滚！还有手竿在那里，真的是。走了，麻雀哥，拜拜。